绿魔诺曼奥斯本居然组建了黑暗复仇者，而这支黑暗复仇者队伍全部由精神病人和罪犯组成。其中地球最强英雄哨兵被诺曼奥斯本反复洗脑，开始相信虚无并不存在。在诺曼奥斯本第一次带队出任务的时候，哨兵就被巫女摩根用魔法偷袭，导致能量失控后自爆而亡。这是哨兵的第一次死亡，这也是他精神崩溃的开始。后来哨兵体内的虚无越来越不受控制，诺曼奥斯本利用这一点来派遣哨兵去做残忍的歼灭任务，但哨兵的虚无人格最终还是达到了崩溃的边缘。这一集哨兵彻底失控，虚无疯狂暴走。故事很长很精彩，建议拿上薯条、爆米花、薯片、炸鸡、汉堡、可乐观看视频。时间回到两个月前，当时的诺曼奥斯本刚把哨兵洗脑成功。在忙完这一切后，奥斯本表示自己有东西给他，一个哨兵肯定渴望了非常久的东西，这是诺曼奥斯本特意为哨兵找来的一管特制的血清。哨兵看到后整个人都惊呆了，这便是赋予了哨兵这般强大力量的血清。虽然类似美队使用的血清，但这是强化数万倍的版本。哨兵曾以为这个血清已经彻底被毁光了，但诺曼奥斯本只要哨兵需要就会要多少给多少，哨兵迫不及待就要喝下去，但他还是看向诺曼奥斯本征求意见，而诺曼奥斯本摆出慈祥和蔼的表情让他大胆喝。于是哨兵吨一口闷了血清，哨兵喝下血清的一瞬间立刻口吐黑色烟雾并发出诡异的叫声，血清的能量立刻充盈了哨兵的身躯并为他带来快感，而这一切都被在一旁假装睡觉的哨兵妻子听得一清二楚。诺曼奥斯本也被哨兵的这种变化给吓到，而哨兵感觉自己爽翻了，太久没这么爽过了，他真的很感谢诺曼奥斯本为他做的事情。而诺曼奥斯本一点也不含糊，表示报酬便是哨兵得成为他的秘密武器。时间来到两个月后的今天，复仇者大厦内，黑暗复仇者们正在吃早饭，他们一如既往的边吃边拌嘴。这时候月光石发现哨兵从窗户外飞过，把眼憋不住了，问维多利亚，维多利亚将，如果哨兵突然哪天崩溃了把我们都杀了，然后他还不知道是自己干的，那可咋办？维多利亚回答，哨兵很好，一切正常，把眼笑了，哨兵如果正常，那他把眼的名字倒过来写。哨兵回到卧室并呼唤妻子的名字林蒂，但哨兵却发现有瞌睡症的妻子并没有躺在床上，他一回头发现妻子林蒂正举着一把枪站在自己身后。哨兵问林蒂从哪搞到这把武器的，林蒂表示这是外星小子诺瓦留下的武器。哨兵还想和妻子好好谈一下，但林蒂认为哨兵已经疯了，他下定决心要这么做。话音刚落，林蒂选择扣下扳机打出这一枪，当林蒂再度睁开眼时发现哨兵已经死了，哨兵头部被摧毁，体内的能量正在不断疯狂外泄。做完这一切后，林蒂仿佛解脱了一般，他对着机器管家说道，我需要你把我接下来说的话录下来，我要揭露一切，揭露他到底是怎么样变成哨兵的。在公开的信息里曾说年少的鲍勃进入某个博士的实验室，然后他喝下了血清而获得了超能力，不，那都是他编造的狗屁。其实哨兵进入那间实验室内只是为了寻找毒品，没错，他其实是个瘾君子，而他在误打误撞中发现了那瓶特殊药剂，那便是强化数万倍的超级战士血清，他误以为那便是自己要寻找的东西，于是把整瓶血清一口闷了个干净，但紧接着他痛苦地倒在地上，他的身躯瞬间拥有了百万恒星爆炸的力量，而这些力量正在从他的身躯中不断溢出，最终他炸了，巨大的威力还毁了整栋大楼。当制造血清的教授赶到实验室时就只剩一片废墟了，但教授在废墟中发现了一个有着壮硕肌肉的幸存者，他便是现如今的哨兵。此时的他却只想做一件事，那便是央求教授做多点血清，因为他喝上瘾了。后来他变成了人们敬畏的超级英雄哨兵，享受着这突如其来的力量带给他的荣誉感和满足，而他就像渴求力量一般不断渴求更多血清，他永远都是那个瘾君子，他的力量让他失控，而他本就不应该获得那股力量。在说完这一切后，林蒂难过极了，他真希望自己当初在和哨兵的婚礼上时就杀了他。就在这时候一个声音响起，是哨兵，他又一次复活归来了，而这一次复活的不是他本人，而是虚无。林蒂被复活的虚无吓坏了，他举起手枪就想彻底了结自己的生命，但是虚无又怎么会让林蒂得逞，虚无轻松破坏掉林蒂手里的枪，然后问林蒂还有没有别的话要说。林蒂立刻不断求饶，求虚无放过他，但虚无怒斥林蒂的不忠，哨兵是那么的深爱着林蒂，但林蒂却背叛了他。哨兵可是把自己的一切秘密都告诉了自己最信任的爱人林蒂，但换来的却是林蒂的背叛。林蒂被吓坏了，一会求饶，一会求死，虚无当即决定满足林蒂的要求，送他下地狱去。但就在这时候，哨兵人格忽然掌控身躯，他大声对虚无喊话，表示虚无绝对不准碰林蒂。虚无立刻掌控身躯，表示林蒂非杀不可。哨兵再次抢夺身躯控制权并反驳虚无，虚无占据身躯大喊，都到这份上了，没有他你会活得更好，因为他不再爱你了。哨兵怒吼，我说了你不许碰他。虚无自然是不会听话的，他立刻手搓能量就想对林蒂下手。哨兵在这一瞬间获得身体控制权，然后以最快的速度冲出复仇者大厦，仅仅一小会的时间，哨兵便已经冲到了宇宙中。哨兵还在不断快速飞行，而虚无还在哨兵的大脑内大喊让他认命了，因为不管哨兵做什么事情都没有用，无论如何虚无都将会一直存在。而哨兵顶着虚无的这些话还在不断加速飞行，很快他就来到了自己的最终目的地，那便是太阳。眼前的太阳是哨兵唯一能想到也许能杀死虚无的东西，哨兵二话不说撞进了太阳里面。他在这一瞬间被太阳焚烧的只剩一副骨架，但哨兵眼睁睁看着自己被烧成骷髅，却又被自己体内的能量不断重塑身躯。虚无不断说着一些刺激哨兵的话，
说哨兵想当个英雄却又没有任何成就，他只会把周围搞得一团糟，然后逃避一切，所以还不如让虚无掌控身躯。虚无表示自己会有所作为，他会震撼世界，因为虚无便是哨兵，他的成就便是哨兵的成就。而当虚无回归人间的时候，他会用神明的方式来实现一切。另一边，在复仇者大厦内，月光石正在和拔眼调情。这时候维多利亚举着枪来到了他们俩的面前。月光石问维多利亚这是什么意思，维多利亚以月光石行为不当在队伍里搞多人运动而被开除。月光石这一听立刻就来脾气了，谁敢开除他，维多利亚就敢。身为诺曼奥斯本亲自授权的天锤局副局长，他二话不说直接扣动扳机发动手枪，月光石被击中并发出惨叫声，然后月光石就这样倒下了。拔眼看到维多利亚如此暴躁反而有点想撩他，但维多利亚警告拔眼再和月光石鬼混就走着瞧。拔眼也急眼了，对维多利亚发出死亡威胁。但就在这时候，复仇者大厦的安全警报忽然响起，黑暗复仇者们赶紧向窗外看过去。诺曼奥斯本在房间看着监控画面被吓坏了，所有黑暗复仇者看到窗外的这一幕也被吓坏了，因为哨兵出现在高空中，他张开双手召唤着黑暗能量，这些铺天盖地的黑暗能量也正在逐渐攻击着城市。这一幕说是世界末日降临也不为过，哨兵正沉浸在其中，黑暗能量还在不断落下。这时候他听到诺曼奥斯本的声音，诺曼奥斯本穿着装甲飞过去大声质问哨兵这是在干什么，下面的城市可是正在被他的能量疯狂袭击着。这时候虚无接管了哨兵的身躯并说话，你说过虚无并不存在。诺曼奥斯本猜到眼前的人已经是虚无，于是马上认错，很显然我错了，我猜哨兵已经不存在了吧。哨兵表示还有那么一丁点。诺曼奥斯本继续说道，那就让我跟他谈一谈。但虚无拒绝了，你会让他更混乱，你让他天真的想成为超级英雄。诺曼奥斯本质问，是什么让你这么做的，你正在毁灭我们所建立的一切。虚无咆哮着表示他受够了，他受够和自己做斗争了，现在该轮到他说了算了，他要把世界变得更加。虚无话说一半，这让奥斯本很是好奇，更加怎样。虚无咬牙切齿的咆哮，变得容不下哨兵和灵帝，那样他们就会消失。这一瞬间诺曼奥斯本好像明白了，虚无继续说话，我杀不了他，我做不到，哨兵不让我这么做，但是我能让他看着这一切，我可以惩罚他。诺曼奥斯本问道，他都对你说了些什么。虚无表示灵帝不是问题的关键，但诺曼奥斯本觉得灵帝是这个问题的一部分。诺曼奥斯本怒吼道，我们之间有过协议，但你现在是在发脾气。虚无没有否认自己在发脾气，奥斯本继续大吼，你这是在耍小孩子脾气，你想要改变一切，你想控制世界，那就听我的，按我说的做，我全都能给你。虚无说道，但你试图在哨兵脆弱的时期操纵他，这一点让我非常恶心。奥斯本马上辩解自己没有操纵哨兵，并且说虚无现在的行为可是在把自己往死路上推。虚无却无所谓，因为根本没人能干掉他。诺曼奥斯本大吼，不对，神奇先生可以，钢铁侠可以，毁灭博士可以，你会把他们逼急了，你再这样下去，他们会绞尽脑汁来杀掉你，这就是你所期盼的，这是你想要的。说完后虚无居然沉默了。诺曼奥斯本其实也是在赌虚无能被嘴炮说服吗，而事实是诺曼奥斯本成功了，虚无驱散了漫天的黑暗能量，但其实虚无只是想看戏，看看诺曼奥斯本还能耍什么把戏。虚无问道，好吧，那现在怎么样。诺曼奥斯本警告虚无要足够听话，不然就一拍两散。虚无再问道，那现在该干什么。老大，诺曼奥斯本让哨兵今晚听他指挥，他保证满足虚无的野心。虚无没有说话也没拒绝。这时候虚无扭头看向复仇者大厦，诺曼奥斯本也跟着扭过头看过去。在复仇者大厦的一处窗户站着一个女人，她正是哨兵拼死保护的老婆林蒂，但她现在看到哨兵后只有满脸的恐惧。而诺曼奥斯本明白这个女人才是一切的关键，只有解决她才能收服虚无。时间来到晚上，拔眼正在房间内打磨自己的剑士，这时候他房间门被人推开了。拔眼问诺曼奥斯本今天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，诺曼奥斯本没有解释太多，只是让拔眼站起来，然后诺曼奥斯本问他想不想杀人指指口。拔眼立刻回答，想啊，想死我了。诺曼奥斯本说道，那等我信号，我要你帮我清理一个人。拔眼兴奋极了，好啊，谁。诺曼奥斯本回答，他老婆。不久之后的晚上，诺曼奥斯本再度召开黑暗内阁会议，这一次的会议主要便是召唤毁灭博士前来谈话。毁灭博士要求诺曼奥斯本交出他的盟友内膜，诺曼奥斯本知道和毁灭博士谈不拢，于是表示自己有能力彻底除掉毁灭博士。毁灭博士当然不会接受这种威胁，他可是傲视天下的毁灭博士，但诺曼奥斯本要的就是毁灭博士这种高傲的态度。他请求说道，这是你自找的，进来吧。只见下一秒，一只体型巨大的恐怖怪物瞬间融化墙壁走了进来。诺曼奥斯本问道，不，我最后问你一次，加入还是退出。毁灭博士十分硬气，我宁可死。话音刚落，那巨大的怪物瞬间发射能量轰飞毁灭博士。这场策划许久的阴谋和战斗终于开始了。
忙了一天工作的维多利亚正在休息，忽然间受到诺曼奥斯本要疏散整栋复仇者大厦的消息，因为整栋大厦正在遭受攻击。维多利亚立刻打开所有监控查看情况，只见大厦内密密麻麻全是小虫子在袭击天锤士兵。维多利亚知道事情的严重性，于是立刻下达指令疏散整栋大厦。很快黑暗复仇者们保护着维多利亚开始撤退，连月光石都因为需要撤离而被释放出来。这些虫子实在是太多了，简直无孔不入，但其实这些虫子正是毁灭博士杜姆释放出来的。这时候那头巨大的怪物来到诺曼奥斯本的身边，其实它正是虚无，这样子算是虚无的一种形态，并不是真面目。而诺曼奥斯本让打完架后爽完的虚无将哨兵换回来，维多利亚正在严格执行撤退的命令。这时候虚无换回来的哨兵抱着自己的妻子林蒂出来，他将妻子交给维多利亚照顾，然后飞过去找诺曼奥斯本。而现在的哨兵根本不知道虚无和诺曼奥斯本做的所有事，维多利亚实在管不住哨兵，于是他让林蒂赶紧上飞船坐好，而把眼看着不断走远的哨兵，他心里开始打起如何动手解决林蒂的小算盘。拔眼把林蒂拽了下来，然后把他带上一艘没有人的飞机。拔眼不断对林蒂承诺自己会保护他的安全，毕竟如果出了什么事，哨兵非手撕了他不可。拔眼甚至还贴心地帮林蒂扶正椅子。而此时此刻的哨兵还在一直往前冲去找诺曼奥斯本，没有虚无的记忆的他全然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。维多利亚看向拔眼乘坐的飞机，他的命令里可没有拔眼独自行动这一条，但拔眼还是载着林蒂启动了飞机升空。他甚至还伸出大拇指给维多利亚，表示一切正常。但维多利亚知道拔眼肯定有问题，于是他让飞船跟紧拔眼，避免拔眼真的乱来。但是当飞船启动之后，却发现拔眼的飞机已经隐身了，根本追踪不到拔眼的飞机信号。维多利亚在这一刻知道肯定要出事了。拔眼驾驶着直升机在距离海面很近的距离飞行，林蒂独自一人坐在飞机内，非常没有安全感。拔眼先说一些话来转移林蒂的注意力，而林蒂明显有些慌了。面对拔眼这不太正经的态度，林蒂很担心拔眼会对他图谋不轨。他问拔眼：“我们这是要去哪？”拔眼回答：“去海上的一间避难所。”林蒂听到后安心一点，甚至对他说了声谢谢。但拔眼表示不用客气，他只是服从命令。拔眼还在不断和林蒂聊着天，东一句西一句的内容让林蒂逐渐放轻松。林蒂甚至开始有点信任拔眼是个好人了。就在这时候，拔眼问道：“我总是好奇，你觉得自己在他眼里是什么样的？”林蒂顿时被这句话吓到。拔眼说道：“你老公他都快成神了，而你也就只是一个贱人。”林蒂皱起眉头，对拔眼的好感顿时消失。拔眼不断靠近林蒂并说道：“我的意思是，他能搞到的女人，我也能搞到。当然我是用杀的，而且我什么样的女人都能搞到。”他弯下腰对林蒂说道：“想想看，他娶了你，他得损失多少美女？再看看你，你到底有什么好的？”拔眼强行给林蒂来了一个壁咚，然后说道：“你老公是个呆驴不是吗？纯呆驴。”林蒂被吓坏了，左手扇了拔眼一个耳光。拔眼爽快了，直呼林蒂打得好，然后下一秒狠狠掐住了林蒂的脖子。林蒂想要挣扎，却发现自己的力气不够大，很快他就彻底窒息了。林蒂两眼一翻白，彻底断了气，而拔眼非常享受这一过程。紧接着拔眼也不含糊，直接把林蒂丢出直升机。林蒂的尸体不断坠落，直到彻底坠入深海中不见踪影。忙完这一切的拔眼心满意足，然后开着直升机返航。此时此刻，哨兵还在复仇者大厦内，他正在对付毁灭博士放出的那一堆虫子。哨兵强行拆了毁灭博士替身上的控制器，控制器引发了大爆炸，但对哨兵来说不痛不痒。自此所有飞虫都失去动力落下，复仇者大厦安全了。黑暗复仇者们回到复仇者大厦，拔眼的直升机这时候也刚好回到。拔眼刚打开门，就看见哨兵问他的妻子林蒂在哪，拔眼不知道该怎么回答，做出很为难的样子。哨兵再度大声问了一遍，这时拔眼才无奈编了个谎话说道：“他说不想再活下去了，他说他已经被你吓够了，然后他就跳下去了，我都来不及阻止他。”哨兵瞪大了眼睛，不敢置信自己听到的话，他瞬间以哨兵的意识化身为虚无的怪物形态，并对拔眼大喊：“你对我妻子做了些什么？”触手瞬间便摧毁了直升机，并将拔眼牢牢抓住。他大声质问拔眼林蒂在哪，而诺曼奥斯本和阿瑞斯不断阻止他杀拔眼。拔眼被丢到地板上，他大喊：“我什么都没做，我为什么要那样做？一瞬间就能灭了我。”拔眼不断狡辩：“我干嘛要碰他？我可是想救他，他是自杀。”拔眼不断道歉，表示自己很抱歉没能救下林蒂。听完拔眼这番话后，哨兵最终变了回来。诺曼奥斯本还在旁边说道：“我很抱歉鲍勃，他尽力了。”哨兵跪下绝望地问道：“在哪？他在哪跳海的？”拔眼随便编了一个模糊不清的地址给哨兵，然后哨兵快速冲着那个地址飞过去寻找林蒂的尸体。诺曼奥斯本完美结束了这场充满阴谋暗算的任务，但维多利亚看着诺曼奥斯本的背影陷入沉思，他知道这件事绝对没有那么简单。当他看到诺曼奥斯本和拔眼在交谈的时候，维多利亚似乎想明白了，如果不是他疯了，那就是诺曼奥斯本疯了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下期视频地球最强英雄大战分子人，诺曼奥斯本绿魔人格彻底觉醒，更多精彩尽在下期视频。感谢小伙伴们能看完本期视频，希望可以关注订阅一下我的频道，或者点个赞以及一键三连支持一下作者，甚至评论两句发个弹幕说说话也能让作者感到开心，拜托拜托，这真的对我很重要。有想看的漫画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就有可能被选为下期视频的题材哦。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